摇咻咻蹦蹦咻蹦蹦，踮车来，摇来摇去，也摇到台南。哎，台南到咯，台南到咯，便当寿司，便当寿司。买便当啊，两王来做热豆腐，太阳饼咯。便当超生啊，便当超生啊，便当泡汤的啦。超生来便当啊，肉粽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啦。真的我没吃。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啦。哦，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，这不是废话吗？是啊是啊，来，哦，要，来，大肠那边有便的啊，大肠那边有便的，你知什么？便的那边搁切啊？啊，有便的咧啊！大。哎呦，就是无激情啦。大肠有便啊！来，后边阮头家娘烫落啊，来。头家娘啊，米粉烫落啊。米粉烫落啊！来，米粉烫落啊！有，金蕉啦，无八倍。小哥。走甲明青青，前后开船拢袂离，满心流汗点点去，无情也请做伊来开出去，害我找无伊。大声喊伊名，你伤心泪滴，心爱的找伊去。再会啦，袂得通相见。这个老歌，今日邀请这特别来宾，而且讲咱台语歌坛绝对不能缺少他。哎呦，黄色地咱先生，哎呦嘞！看见着一顶山岭，孤勇照照爬过来，那亲像迄个姑娘，叫我赶紧倒转去。袂知热情之泪滴落异乡的都市，错乱的秘密情意，因我来思念，伊是故乡。心爱迄个人。哎呦！看到我们刚刚黄西田先生这种唱腔啊，他这个唱法，他还是故意把它回到过去。这条歌唱了多少年的历史？会有40年有。40年的历史啊！还有看起来跟20几岁少年家，那个时候没有版税吧？那时候没有，16岁嘛。那时候唱片不是现在是卡带 CD 啊，这么大一片，落落去佫会掉的呢。还不能放在太阳下。我们之前的是硬的，放在太阳下，太阳下的歪。歪安尼，唱歌哦，真是太可怕了。那个歌现在回味一下，他的参政哪歌啊？歌词你能不能记得啊？先把写上。哦，不愿搁片参政土味，所以要来再会啦。趁着机会，火车载阮袂哦。总是交代迄个心爱小姑娘，叫伊免担忧。来去都市若趁有钱，我会转来。摇咻咻蹦蹦咻蹦蹦，踮车来，摇来摇去，也摇到台南。
便当啊，两王来做热豆腐，太阳饼咯。便当超生啊，便当超生啊，便当泡汤的啦。超生来便当啊，肉粽啦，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啦。我未食去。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啦。哦，甜的包汤，咸的包菜，这不是废话吗？是啊是啊，来，哦，可要，来，大肠那边有便的啊，大肠那边有便的，你知什么？便的那边搁切啊？啊，有便的咧啊！大。哎呦，就是无激情。大肠有便啊！来，大肠后壁阮头家娘烫落啊，来，头家娘啊，米粉烫落啊，米粉烫落来，米粉烫落来，要啊，金蕉啦，金蕉啦，无白皮袂食呀，因为要白皮啊，是，迄狗都知影通白啊，个人对嘛？甘蔗一支5、6尺长的啊，来，酸呀，酸呀，毋是我生的啦，来，辉哥家己生酸，辉哥因兜迄像我边迄酸呀长的酸呀，咱家己捌的，家己生的啦。个我咧讲嘅足歹听，你卖物件那足奇怪啦，大肠有便的咧，那边有便的咧啦。你就灌这个新唱片啊，歌有准备哦。芳若无花蕊啊，一定找无。我甲恁袂记哩，我知影一定红啊，一定红，上红感冒。你即摆是你广告呢？这即摆是啥？这个你买好啦。喂，酸呀，不是我生。接下来我们就要点我们这个可爱的小狗，心爱的小狗。哦，这个嘛是，这就是较趣味的啦哈。我心爱的小狗们等等我。对，这个我们可以来玩。来玩一玩看好不好？来玩玩看。听说你很喜欢小狗。哎，对呀。必须很喜欢养狗。我心爱的小狗们在等我，小玲珑多么可爱。它摇头摆尾表示欢迎我，我们一同出外郊游。哎呀！怎么随便在人家腿上小便？小狗就这样塞奶嘛。哎呀，绑落来啊！动作点对点，是小狗啊。哦，这是小狗。小狗还是被老狗？老还有分别啊？狗有分什么很多种吗？大家好，那你不跟我们讲？我是塞奶嘛，大狗的不讲啊。这只老狗。小狗，心爱的小狗，全省可以演3圈。对，这是家畜啊，还有家禽啊，家禽啊，还鸡子的叫声那不得了。哦，鸡啊，鸡里哦，就像了，没有人比它像的。来捞一波啊！鸡是分这2种嘛，2种鸡，也是2种啊，一种小的，一种大的。哦，不是公的跟母的。不，公的无讲啦，公的迄个无讲。啊，那母的鸡卵，鸡卵母鸡。鸡卵迄个，这14岁呢。谢谢啊。我这较歹生，这算头一体较歹生。啊，那老鸡母就歹生。哦。那小鸡嘎嘎的，每个人都那个。公鸡那个会讲话哎，公鸡。哎呦，吴高行哎，怎么这么像？你讲。有人没偷鸡啊无？伊有人偷鸡无啦？安尼啦，我今日目睭小可肿起来，袂使笑。我来笑，目睭会疼咧。害我一直咧切麻油。啊，迄只拄只迄只鸡卵，迄只唔惊死的，迄只14岁迄只。对位。呱，都要偷鸡遐就对啦。来就边仔都只迄个鸭子。咧。我刷，讲互伊刷一个安尼，互伊顺刷安尼。哎呀，哦，迄只牛啊，迄头都足长。牛啊来啊！只牛啊，互你袂歪了，互你。互你袂歪了。还有啦，就甲咱介绍。歌呀，无啦，有咱唱一个老歌好啦。
过来那个这个歌有那表，有那跟侬这精神有关系嘛？哎呦哦，今天讲的都跟动物有关系。暗头水鸡，暗头暗头，暗头的追鸡。哎呦，好来，听看没？好来，哎，暗码头水鸡上爱食倒温咯。田啊头，田啊尾，水鸡啊咕咕吼，吼的声嗷嗷嗷，啊这个毋是细只水鸡啊伫底叫，哎呦，底叫无伴家己来佚佗，啊中在迄边田啊头目睭啊念者，我歪的呀。奇怪，那水鸡那我们看一下，都 A 都阿老的那有老的有少年的，有老的少年的啊老的呢？老的啊，这款呢？还有一种在池塘里面偶尔听到声音的，迄叫做碰风水鸡啦，迄碰风无你讲，哇，就啊，迄有，嘿啊，所以讲较早古早人就是无。迄个无这鸡龟啊，啊，咱嘛掠这水鸡吼，啊用分迄水鸡，摸扑爱扑去啊！哎呀，真的这样？哎啊，所以即摆人即唔只流行这个，即唔只发明这个气球。爸爸抓青蛙给小孩子这样吹着。哎呦，哎那有可能，叫恐怖啊！所以我们唔知讲碰风水鸡就是安尼啊，哎，要碰风就分迄啊。好啦，来听我们黄西田先生给我们带来一首歌吧。哎，这个卖菜鱼啊，你看我这样。卖菜鱼啊咯，你敢唔对啊？卖菜鱼啊咯，我透早出门做生意，唔管双方是冷叽叽，我担着青菜香菜市啊伊去，为着要赶早市，唔通点正个延迟。紧来走啊，紧来去，我目一个年，搁看一个见，已经行到菜市啊边。嘿，迄道真佳哉，啊隔壁拢也袂人来拜，我着紧来开市嘛才应该。哦，看着小姐看菜哪咧，嘿对，食来哟。啊，你是今仔日第一个人家，应该着牺牲大减价。我的菜色是真济，应有真有无问题。你要芹菜、高丽菜、飞灵仔菜，也是花仔菜、冬乌菜、广心白菜、韭菜、花仔菜，嘛有迄落食着会补血的红红菜。清凉会开胃，金瓜好食是会助胃，苦瓜辛苦离后甜，菜瓜啊食着会煞嘴，小姐爱食是盐水，这是初恋的气味，包你爱情的顺序。今天表演的都很有意思。我想说在歌里。Thank you. 2、3、4。